欢迎来到人生有道，岁月如歌，道在其中，一起感悟人生。在我们的日常生活中，人与人之间的交往是不可避免的。但是，随着社会节奏的加快和社交方式的多样化，低质量的社交逐渐成为一种令人疲惫的存在。低质量的社交并不是简单的与人接触，而是那些耗费时间、精力却无法带来积极情感体验或意义的交往。这样的社交不仅让人感到身心俱疲，还可能对心理健康和生活质量产生负面影响。真正的养生不在补品，不在仪式，而在于少一些低质量的与人接触。许多人都有这样的经历：参加一场勉强应付的聚会，结束后反而觉得比加班还累；与一位负能量满满的朋友交谈，离开时自己的情绪也被拖入低谷；甚至面对不必要的应酬和礼节，内心充满抗拒，却不得不迎合。这些低质量的社交往往以表面的热闹掩盖了其本质的情感空洞，成为一种无形的负担。心理学中有一个概念叫社会经历，它指的是我们在社交中消耗的心理能量。每一次无意义的寒暄、无效的交流，都会耗尽我们的心理储备，使我们感到疲惫不堪。尤其是在现代社会，很多社交活动被包装成一种必须，让人不知不觉地卷入其中。例如，职场中的聚餐，表面上是加强同事之间的连结，但如果过于频繁且缺乏实质意义，反而会让员工感到负担。曾有一位从事 IT 工作的朋友小李提到，公司要求每周五晚上举行团队聚餐，初衷是为了促进团队合作，但这种强制性的社交活动让他觉得更加疲惫，甚至影响了周末的休息。他的例子生动地说明了低质量社交对个人身心的潜在伤害。低质量的社交还容易引发内耗。这种内耗并不局限于体力上的疲惫，更涉及情感和精神层面的消耗。每次强颜欢笑、讨好迎合，都会让我们感到自我价值的削弱，甚至产生内疚感和压力感。这种持续的内耗，如果得不到及时的调节，可能会进一步导致焦虑、抑郁等心理问题。研究表明，那些频繁参加低质量社交活动的人，往往会表现出更高的压力水平和更低的幸福感。例如，心理学家曾研究过一组频繁出席社交活动的中年人，发现其中许多人在活动结束后并没有感到满足，而是感到被透支。他们认为自己只是为了合群而牺牲了宝贵的个人时间。相比之下，高质量的独处是一种更健康的生活方式。独处并不等同于孤独，而是一种与自我相处的艺术。当我们学会独处，便能够摆脱外界的干扰，更加专注于内心的声音。独处让我们有时间和空间去做自己真正喜欢的事情，比如读书、听音乐、散步、冥想等。这些活动不仅可以缓解压力，还能帮助我们重新审视自己的内心世界，找到平静和满足感。记得一位作家朋友分享过他的故事，
他在忙碌的出版周期中常常感到焦虑。后来，他开始每天留出1小时独处，利用这段时间练瑜伽或写日记。这种改变让他重新找回了创作的激情和生活的平衡。当然，减少低质量社交并不意味着完全隔绝与他人的联系，而是学会选择和珍惜真正重要的关系。那些让我们感到放松、愉快，并能在精神上有所成长的人，才值得我们用心去维系。而对于那些只会消耗我们情感能量、传递负面情绪或单向索取的人，则可以适当保持距离，甚至果断放弃。这样的筛选不仅能够减轻我们的心理负担，还能让我们在有限的时间里建立更加深刻和有意义的连结。我的一位同事小王就是一个很好的例子。他在发现某些社交关系只让自己感到疲惫后，果断减少了这类应酬，把更多时间留给家人和亲密朋友。他说，虽然朋友少了，但每一次见面都觉得温暖而真实。要想摆脱低质量社交的束缚，需要从几个方面着手。首先，我们要学会断舍离，清理那些没有实质意义的社交关系，比如删掉多年没有联系的点赞之交，减少那些纯粹为了应付而参与的活动。其次，我们要勇敢地说不，拒绝不必要的聚会和饭局，把时间留给自己和真正重要的人。最后，我们要培养自己的兴趣爱好，让生活变得充实而自由。当我们能够从自身找到满足感，就不再需要通过无效的社交来填补内心的空虚。低质量的社交是现代社会中一种常见但容易被忽视的问题。它像一个无形的黑洞，消耗着我们的时间、精力和情感。当我们学会减少这些无意义的交往，回归内心的宁静，便会发现生活变得更加轻松，身体和心理也更健康。真正的养生，不在于追求外在的形式，而在于内心的选择。学会与自己和平相处，筛选真正重要的关系，才是实现身心平衡的关键。少与人扰，并非隔绝，而是一种智慧的生活态度。当我们与他人保持适当的距离，与自我和解，便能找到内心的安放之处，获得真正的幸福和满足。